看看早上这个雾，今天绝对又是一个大太阳天气。村里的阿姨忙完自家地里的活，今天很早就来农场干活了。工资虽然不高，但日常生活开支应该够了。今天我们主要的任务就是搭建大棚，牵引西红柿藤蔓。我今天的任务是打辅助，协助小雨哥搭建大棚。这种没有大太阳干活的日子简直不要太舒服了。哦豁，太阳又出来了。如果一锤80，这个效益还是不错的哦。喝水时间，准备绳子，然后竹竿也快没有了。温馨提示大家，大太阳最好做好防晒措施。如果你皮糙肉厚，当我没说。中午11点钟，阿姨他们马上下班了。虽然太阳很大，但是我们必须要干到12点钟，尽快把这个大棚搭建起来。这大太阳真的会把人晒成非洲黑娃儿。这位是南瓜种植圈大佬老杨，吃南瓜就找他哟。你头一批长得大不大？有人帮忙，我又可以摸会儿鱼了。看看我们西红柿，再等1个月就可以吃了哦。是不是有中东土豪的即视感？嘿嘿，下班了。今天中午有客人来，小雨哥亲自下厨。香肠炒青笋，老杨来的真的是时候，有口福了。中午老板娘给小雨哥烧的魔芋鸭子，还有香肠腊肉，好不容易瘦5斤，怕又要反弹了。吃完饭，下午继续干活了。搭建大棚的新钢管到了，我到地里面叫阿姨他们去帮忙抬一下。阿姨他们1人1次能搬4根儿，别说还真的有点重。人多力量大，不一会儿钢筋都被搬到地里去了。该是螺丝工出场的时候了。不错，就是我。在农场打螺丝，我说第2，没有人敢称第1。来农场我做的第1个活就是打螺丝。现在技术炉火纯青，看这姿势就问你们服不服？太阳下山了。作为我们农业人，就是日出而作，日而归。但是这就是理想的生活。作为一个真正的农业人，不可能达到这种境界。我们日落过后还会干活。由于我们材料前段时间没来，我们明天的工作就是把这一行西红柿给它拯救过来。因为现在长势很旺，就没有搭那个大棚。今天继续来搭大棚。作为有钱人来说，农村就是一片净土；作为我们农业人来说，农村尽是一片土。喜欢干农业的和打算回乡创业的同志们，反正农村是一片广阔的天地，大有作为。来吧，干得好就吃票子，干得不好就真的只有吃土。加油干，明天继续，拜拜了。你搅点儿嘎，它只要长。哎，之前我